今天和朋友相约海边烧烤啦，特地请了非洲佣人来烤串。小姐妹们周末聚餐必须实现撸串自由，食材自备，佣人免费，饮料都是自己做的。出来一趟分儿必不花，主打一个最佳性价比。肉类用新鲜的，不用腌制，随便一烤都好吃。出去玩怎么能少了饮品呢？给俩娃安排上电解质水。其实日常烹饪中水才是最重要的调味品。我们家一直用的这款纯钛净水器，自来水爆改直饮水简直不要太香。自从有了它，熊姐都主动喝水了。妈妈给我接点水喝，不仅自己喝，还监督爸爸妈妈一起喝。早晨来杯空腹水，开启元气满满的一天。给小老弟冲杯奶粉，点点鸡。它是纯钛内胆，没有异味，给孩子入口的东西，安全永远是第一位的。喝去吧。换水也特别方便，接上自来水放到后面就行。关键是不用安装，随便放哪都能用。去海边少不了出汗，给俩小的煮个玉米、胡萝卜、土豆电解质水。平时做饭我都直接用盛水箱里的矿泉水，心里踏实。这个设计真的是深得我心。水开煮上10分钟，晾凉带去海边喝刚刚好。抽空来杯咖啡。带娃特种兵的精神不济，冰美式这不就顺手的事儿吗？美式发生就爱玩点谐音梗，给朋友做的是拿铁。临期红茶就泡给老兄喝吧，直接85度水温泡开，加冰。出门前从容搞定，不慌不忙。把电解质水装进保温壶里，剩的蔬菜不要浪费，直接加到米饭里做成饭团。最后来圈沙拉酱、海苔碎、拌匀，爱心小饭团完成，仪式感给它拉满。有了这个，带娃出门备餐太省心了，一站式搞定，不用操心水质，也不用到处找插排，放在餐客厅好看又实用，真能提高居家幸福指数。出发！青春没有售价，快乐就在当下。熊女士已经控制不住的要嗨起来了，一脚油门闪现海边小树林。老弟儿干杯总是慢半拍啊！不管了，先碰一个。汗水脑袋，出门第一件事就是干饭，好吃到跺脚。今天是阴天，有风吹着，一点也不热，特别适合带娃出来玩。干杯！小老弟本来想过来炫耀一下，这下好了，被迫分走了一块榴莲，老实了，依旧随地打小睡。吃完饭我们到海边来，看到有骑马的，老熊决定先享受世界，取经去了。你是风儿，我是沙，缠缠绵绵，绕天涯。我们每个人都获得了一次免费拍照的机会，又是开心到起飞的一天。